哦，它主要 WordPress 呢，它主要的控制都是在后台哦。那你进来的话，我建议你改一下账号的密码哦。你可以从账号这边哦，全部账号点一下。哦，这个密码呢，你可以自己去改。哦，你可以自己去改一下你的使用者名称，哈。哦，和你的密码，你可以产生一组你自己想要的密码来改过来哈。那工具这里呢，设定这里可以看一下一般。好，一般这边呢，哦，第一个这边就是你的网址，好，但是你的网址呢，这个是这边的主机配给你的网域，好，配给你的免费的网域哈。但是如果说你想要像我这样子有实体网域的话，你必须到你的实体网域里面，你的实体网站里面去做所谓的转址的动作哦。那这样子这一组这边的网址呢，就会转成你这边的网址哦，你就不用再 key 这个网址这么长啊，因为你这么长人家也不会 key 啊，因为实在是太长了。这样了解吗？好。不是这一组是这个主机配给你的那个网域，但是如果说你想要转成登录进去一下。哦，如果说你要把它转成你的真实网址的话，你这边就是要有一个叫做，看一下这边有没有。哦，因为每一个网域的平台设定不一样，那这个可能就要研究一下，应该是用寄放网域的方式来转到你这个网域这边啊。哦，但是这个你可能要直接问你主机商会比较。也可以啊。对啊，转档完之后你就可以用这个来登录了、啊。转址完之后就会。对啊，你目前就是你没有的话，你就是暂时先用这个，你就把它复制起来，然后到你的浏览器这边贴上。这就是你目前的这个网站了，这样了解吗？好，那你要登录的话，怎么登录？就是在斜线底下这边，打上 admin， 它就到你的后台，你就可以进去了。这样了解了啊？所以这个如果说你要登录去修改的话，就是在斜线后面打上 admin 就好了。好，那它就会进到你的后台里面，你只要把账号密码 key 就可以进去了。一样，对，只是说你的网域变成你自己申请的这样子而已。这样了解了啊？好，那你这边可以去做设定哈，就是说你的网，那你这边也可以去做标语的更改，不然的话你的标语现在就是这个。好，你可以把它改成。对啊，就是说你转址网过去，就是变成你新的地址这样子啊。它
它就会自动转成你现在的，对。那有时候也可能进不去了，因为你就已经转出去了。那标语的话，你就可以输入你们自己你们的那种班级哦。好，储存，那你可以看一下这边就改过来了，这样了解吗？这里就改过来了哈。那一般进来之后啊，我们都会去看一下它的外观的编辑器哈。比如说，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背景。哦，这是免费版的，它有一些付费的方式呢，不会，如果说你要使用的话，必须要去使用它付费的方式。那免费版的话，它有一些方面你可以去更改哦。那你可以，如果说它是英文的话，你看不懂，你可以切换成翻译成中文哦，你可以去看。那比如说我要改这个杯呢，看一下这边有没有。好像这个就是滑块的部分，就是这一块滑块。那它怎么改呢？它免费版的坏处就是说，它有一些你必须要去研究这些，它会教你怎么去用，但是它这些有些都是英文的，就是要去看这些英文去操作这种它的一些方式所以有些可能要研究啦。那像这个部落格的方式，就是它左边的部落格的方式，那它有呈现左边布局，或是右边布局，或是底部布局，这个是它右边的这个呈现的方式。那首页图片呢？首页图片是你可以新增看看，比如说可以选择档案，然后随便新增一张账号。你们现在上传的档案呢，它都是存在这个主机，就是这个主机里面，这样了解吗？所以你必须要看你的主机可以承受图片、影片、档案的容量有多少。比如说只有1G， 那你就是只能上传只有1G 的档案。你超过那些档案，它就一般没有，一般是先买主机啦，对，然后架好之后再去转址啊，对，因为你先去买网址的话，你也要买主机啊。那现在有很多都是主机和网址一起买的，就是帮你辅导这样子而已啦。只是说因为你现在买的那个主机来讲的话，其实都还蛮够用的。你们都可以玩玩看，像说这个放进去的话是哪一个区块？看看那就是变顶部这个区块，那就不好看了，这样了解吗？对啊，就不需要透过这个网域啦。你就主机跟网址一起买。对。那这里是它的背景、布景、主题可以控制的地方那像这个是一些像电子邮件或Skype这些，那我输入一下。它跑在哪里呢？你看，
当我有输入的时候，这边就会跑出小图示，有看到哈？好，那比如说这个，我再输入其他的。好，这边就会跑出你的网址，所以你根本就不需要写什么程式，你只需要把你的资料贴进来，这边就会自动帮你产生了，这样了解吗？好，那底下有像这个，它有蛮多选项的啦，你可以一个一个去研究看看。好，那像这个就是这边的地址哈，那这边的地址呢就是电话，你可以自己改一下电话。那这边就帮你改过来了，哦。那这些就是先不要去动，你做完之后就把它储存就可以了哈。哦，主要背景呢，主要在修改背景是在外观里面的布景主题，你可以点一下。这一个就是你目前在使用的布景主题，你可以点布景主题的细节点一下，你这边就可以去选择你要修改的那些资料哦，像背景点进来就是进来这边。那我通常安装完安装完主题之后，我就会进来这边修改资料。好像我这个正在做这个，我也是透过里面去修改这些资料，变成我想要的资料。那其实网站就这样就是建好了。好，那其实做网站是比较没有什么困难哦，像这样子去修改。那如果说你想要换别的主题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个主题哦。如果说你想买这个主题的话，它才只有25块美金而已，哦，就是折合台币好像几块啊，不到1000块啊。那你看，你就有完整版的那个，你就有完整版的布景主题哈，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它完整版的布景主题，哦，比较完整版的哦，有一些选项你就可以去使用它。好，那如果说你想安装其他的，也可以在布景主题这边选择安装布景主题，哦，然后热门的或是最新的，你都可以点一下，然后这边会有很多主题你可以选择啊，比如说想使用这个，那你就可以先预览。好，那这个你觉得它不错的话呢，你就是安装。好，那安装它会等一下子的，那安装完成之后就要启用。好，那这时候你去看一下你的网站，它就要变另外一种方式了，有看到吗？哦，所以你可以看说你想用你的网站呈现出哪种方式，好了，而且它重点都是有符合行动装置的。都要符合行动装置。那比如说你喜欢这个网站，你就是用这个网站去修改。那你这个网站修改，你就可以看一下说它的细节部分。好，比如说这一块，你就可以去改啦，你就可以换一下那个图片。
它就帮你改过来了，有看到吗？哦，这一块就帮你改过来，叫储存发表。再重新整理一下，这一块它就帮你改过来了，这样了解了哈。哦，所以非常方便，你们可以自己去玩玩看。哦，底下有很多选项，你们可以按照布景主题，然后自己去玩玩看这个布景主题哈。好，先还给你们。